新赛季的欧冠联赛小组抽签仪式已经完毕。从三组我们可以看出，今年的小组出线名额的竞争可谓是异常激烈。对于球迷来说，能看到这么多死亡之组，心情是非常开心的。而对于球队来说，他们的心情可就有点复杂了。特别是来自意甲的那不勒斯。那不勒斯自08年重返意甲之后，他们逐渐的成为了意甲劲旅。甚至近几个赛季，那不勒斯在哈姆西克的带领下有了与意甲霸主尤文图斯争夺冠军的实力，但是他们在欧冠的道路上却前进得很艰难，而这有很大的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们运气实在太差。11-12赛季是他们多年之后重返欧冠的第一年，由于多年没打欧战，所以他们被分为了第四档，这样他们进入死亡之组的几率异常高。而现实也没给他们开玩笑，他们与拜仁、曼城和比利亚、雷亚尔组成了超级死亡之组。六轮比赛过后，拜仁夺得小组头名，而拿波里以一分的优势力压曼城小组出线。13-14赛季，那不勒斯一年之后又进入了欧冠，这次他们还是第四档球队，死亡之组还是没得逃。他们与阿森纳、马萨和多特蒙德共同分在 F 组。不过这次他们没那么好运了，他们成为了史上最远出局的球队，他们一共得到了12个积分，却又以一个净胜球的劣势将晋级资格拱手相让。14-15赛季，那不勒斯在资格赛中输给西甲劲旅毕尔巴鄂竞技，痛失欧冠资格。16-17赛季，经历多年来在欧战上的摸爬滚打，那不勒斯终于爬到了第二档球队，而这次他们把握住了机会，在小组赛里大杀四方，成功的以小组第一的身份晋级。17-18赛季，这个赛季是他们今年来最强的一个赛季，在意甲他们与尤文图斯争得你死我活，成为了意甲历史上积分最高的亚军。但是在欧冠赛场，他们又进入了一个艰难的小组，除了曼城，同组还有顿涅茨克矿工和费耶诺的这两位欧冠常客，而拿波里对他们的战绩都是一胜一负，这样的成绩显然不能让他们晋级下一轮。18-19赛季欧冠联赛终于到来，而那不勒斯不负众望的又进入了死亡之组，这次他们与大巴黎和利物浦分在一个小组，希望再一次进入死亡之组的那不勒斯再带给我们精彩的表现的同时，又能取得好的成绩。